长辈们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样的经历，每到夜深人静，刚躺下没多久，咳嗽就像不速之客一样找上门来。一开始可能只是轻轻咳几声，可越咳越厉害，喉咙里痒痒的，还总有一口痰卡在那里，咳又咳不出来。有些人还会觉得胸口发紧，每一次咳嗽都像是用尽了全身的力气，整个人被咳得精疲力尽，一整晚就在这反反复复的咳嗽中度过。都感慨白天还好，一到晚上就咳个不停，这日子可怎么过啊？为了止咳，大家没少想办法，吃了各种止咳药，感觉好像好一点了，但没过几天，咳嗽又卷土重来。其实啊，很多人不知道，有时候问题不只是病那么简单，而是我们身体的状态没有调好。更让人意外的是，在我们家的厨房里，可以帮助缓解这种情况。在视频开始前，我想问问大家，你有没有晚上特别容易咳嗽的情况呢？如果经常这样，就在评论区打1，偶尔有的话就打2，几乎没有的就打3，咱们看看有多少人中招。接下来我给大家讲一个真实的案例。张大爷今年70岁了，他最大的困扰就是晚上咳嗽。白天的时候，他的状态还算正常，能和老朋友们聊聊天、散散步，可一到晚上，只要往床上一躺，咳嗽就开始了。张大爷整个人都没了力气，只能虚弱地靠在床头。更难受的是，他感觉喉咙里有痰，但怎么咳都咳不出来，喉咙就像被什么东西堵住了一样，别提多难受了。为了治好这咳嗽，张大爷试过很多方法，止咳药吃了一盒又一盒，含片含了一片又一片，各种民间偏方也都试了个遍，但效果总是反反复复，好不了几天又开始咳。后来有一次，医生建议他先从饮食调理开始，试试一个很简单的做法，用厨房里常见的3样东西，洋葱、苹果和生姜，煮一碗热水喝。张大爷一开始不太相信，心里想，这3样普通的食材能有什么用？试试看。没想到坚持喝了一段时间后，张大爷发现自己咳嗽的频率明显减少了，喉咙里的痰也更容易咳出来了。晚上睡觉的时候也不再被咳嗽打断，能安安稳稳的睡个好觉了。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疑问，为什么白天还好，一到晚上就咳得厉害呢？其实啊，主要有几个原因。1，躺下后痰液更容易堆积。白天的时候，我们大部分时间是站着或者坐着的，在这种姿势下，痰液不容易集中，它们会随着我们的呼吸和身体的活动，分散在呼吸道的各个部位。但是一到晚上，当我们躺下的时候，情况就不一样了。由于重力的作用，痰液会更容易积在喉咙或者气道里。想象一下，呼吸道就像一条管道，当我们躺下时，痰液就像管道里的水一样，会往低处流，堆积在喉咙和气道的底部，刺激我们的呼吸道，从而引发咳嗽。夜间气温变化，晚上的温度通常会下降，我们的呼吸道对温度的变化非常敏感，当呼吸道受到寒冷空气的刺激时，就会变得更加敏感和脆弱。这种敏感性的增加会导致呼吸道收缩，从而引发咳嗽。而且夜间的空气相对比较干燥，这也会加重呼吸道的不适，让咳嗽更加频繁和剧烈。3，身体调节能力下降。对于中老年人来说，身体的调节能力相对较弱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我们身体的各个器官和系统都在逐渐衰退，包括呼吸系统。中老年人的呼吸道黏膜会变得更加脆弱，纤毛的运动能力也会下降，这使得他们在面对外界刺激时更容易出现反应。晚上是身体休息和恢复的时间，身体的各项机能会相对减弱，调节能力也会进一步下降，所以在晚上，中老年人更容易因为呼吸道的不适而咳嗽。很多人会问，为什么偏偏是洋葱、苹果和生姜这3种食材的组合呢？其实这可不是随便搭配的，它们是一个各有分工的组合，一个负责化痰，一个负责润肺，一个负责驱寒，3者配合起来才能发挥出更好的效果。第一种，洋葱，呼吸道的天然扫帚。很多人在切洋葱的时候都会流眼泪，这其实正说明洋葱具有刺激性挥发成分，这些成分进入呼吸道时会产生一种刺激反应机制。1，促进呼吸道分泌。洋葱中的挥发性物质可以刺激呼吸道黏膜，让分泌物变得更容易流动，就像给呼吸道里的痰液加了润滑剂一样，这样就更容易咳出来了。想象一下，呼吸道就像一条堵塞的管道，洋葱的挥发性物质就像管道疏通剂，
能够帮助痰液顺利排出。2. 帮助减少粘稠感，有些咳嗽最难受的不是咳，而是有痰但咳不出。洋葱的特点就是能够让痰不那么黏，更容易排出，它就像一个小小的清洁工，把呼吸道里粘稠的痰液清理干净，让我们的呼吸更加顺畅。第2种苹果，熟吃更适合咳嗽人群。很多人以为苹果就是普通的水果，其实吃法不同，作用也差很多。一生苹果 vs 熟苹果，生吃苹果可以补充维生素，口感偏清爽，但对于咳嗽人群来说，熟吃苹果可能更合适。熟苹果更温和，容易吸收，对肠胃和呼吸道更友好，就像给我们的身体穿上了一层柔软的保护衣，让我们的身体在咳嗽期间也能得到很好的照顾。2. 果胶的作用，苹果中含有一种成分叫果胶，加热之后，果胶会变得更容易被利用，它具有很强的吸附性，口感也会变软，更适合调理型饮食。很多人把它形容为身体里的温和清理助手。果胶就像一个小磁铁，能够吸附呼吸道里的杂质和痰液，帮助我们的身体排出这些有害物质。为什么适合咳嗽时吃咳嗽的人往往身体比较敏感？熟苹果的特点是不刺激、易消化、温和调理。第3种生姜，配方里的核心开关。如果说洋葱和苹果是辅助，那生姜就是这个配方里的核心开关。一温暖作用，生姜最重要的特点就是温。很多人咳嗽反复，尤其是晚上加重，往往和身体偏寒有关。生姜就像一个小火炉，能够给我们的身体带来温暖，驱散体内的寒气。当我们的身体不再受寒邪的侵袭，咳嗽自然就会减轻。2. 促进循环，生姜常被认为可以帮助身体动起来，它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让身体的各个部位都能得到充足的氧气和营养。当身体循环更顺畅时，一些滞留的东西，比如痰液，就更容易排出。为什么晚上咳嗽要加姜？因为晚上温度下降，身体代谢变慢，这时候加入生姜可以帮助身体维持平衡状态。接下来教大家最关键的一步，做法非常简单。准备材料，我们需要准备半个洋葱、1个苹果和3片生姜，这些食材都很常见，在超市或者菜市场都能买到。具体步骤，首先把洋葱切块，切洋葱的时候可能会流眼泪，大家可以提前把洋葱放在冰箱里冷藏一会儿，这样可以减少刺激性。然后把苹果去核切块，苹果核含有一些有害物质，所以一定要去掉。接着把生姜切片，切好后把它们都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这里的适量就是差不多能没过食材的量。最后用小火煮15到20分钟，小火煮可以让食材的营养充分释放出来，煮好后就可以温热饮用了。什么时候喝效果更好？建议大家在晚上睡前1小时喝，这样可以帮助身体放松，对夜间咳嗽更有帮助。在睡前喝上1碗温热的洋葱苹果生姜水，就像给我们的呼吸道做了一次温柔的按摩，让我们在夜晚能够睡得更安稳。最后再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晚上咳嗽严重吗？如果经常咳就选1，偶尔咳就选2，基本没有的就选3。欢迎大家留言分享，如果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、订阅频道，我们会持续分享更多简单实用的健康知识。